贺江，你是说那个东帮的，杀了道王儿子的那个贺江？对，就是他，确实很厉害，一下就把我撂倒了，而且他自己还有一帮兄弟。那种土鳖势力怎么能跟库尔曼对抗？库尔曼在北域一声吆喝就是几百个兄弟，而且本身嗜血残暴，也就只有我敢跟他多说几句。但是我觉得贺江的想法可以啊，他可以帮我们打通南北的生意，世界上谁跟钱过不去啊？而且冯一曼大哥，我们肯定支持你替代掉库尔曼，他太残暴而且自私，且不说是贺江了，就连我姑妈的生意都敢劫呀。他之所以能在北域这么嚣张这么强势，无非就是能打敢杀人。如果贺江比他更强呢？你姑妈的货都敢劫？库尔曼现在越来越嚣张了啊！那你怎么知道贺江不会自己取代库尔曼？对啊，你怎么保证那个贺江不会自己取代库尔曼？别开玩笑了，他是个东邦人，他就算顶了天了，也就是个能打的东邦女人，我们最多给他点面子。哪个北域人会认东邦女人当大哥呀？您是正宗的北域地主血脉，家里有上万亩地呀！一旦库尔曼倒了台，我们认的可都是您呐！到时候真的跟南方人、西方人做生意，得赚不少钱吧？那我要做什么呢？我们就静观其变。这样，如果贺江真的能搞定库尔曼，我们就支持贺江，然后跟贺江达成合作协议。如果贺江败了，我们就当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哎，那贺江长得怎么样？有我好看吗？哎呦，你别说，得有快1.8米吧，也是个美人，就比您少点女人味儿。冯一曼大哥，冯一曼大哥，库尔曼那边又开打了。走，去看看。啊，走了，回见。好，大哥。不关你事。别那么紧张，伙计，我你都不认识了。嗯？
么情况？一个西平的司机拿了皮鞋。我只是劫你的车，你却骂我爹，你们说，是不是应该受到惩罚？下地狱吧！老子天天从地狱里杀进杀出。哎，我说库尔曼，你这么一直杀人也不是办法。他说我爹是个混蛋，这种人不该杀吗？而且，决斗单挑是他自己说的。再到你手里，他不选单挑，选群挑吗？你到底哪边的？本地需要秩序，需要法律，你懂吗？不能光靠这个。刚刚法律不就在你面前惩罚了一个蠢蛋吗？你接了卡尔弗洛夫的货，那是我罩的兄弟。啊？哪趟？要让我亲自去找吗？好，你亲自去找，找到了，无数放宽。天天喝葡萄酒，听说南方的白酒不错，什么时候搞点尝尝？哎，我正好认识一些南方的朋友，改天给你带一些。好，好啊，好。真是人迹罕至啊！对啊，何止，连路都没有几条，而且还烂。哎，你们说，我们怎么才能见到那个库尔曼呢？啊？如果没有人在路边拦车，我们就去我去过的那个服务区。直觉告诉我，那小子多少跟库尔曼沾点关系。走吧。老板，有房吗？2000一间。太贵了吧？哎，就是你，来砸场的是吧？
怎么着？要不要打个电话叫人啊？哎，兄弟，你太耿直了，他跟你开玩笑呢。我能叫来100多个兄弟。知道你能耐，要不然也不能在这儿开这么大个加油站，不是？知道就好。哎，认识库尔曼吗？库尔曼，那是我大哥。哎，知道。啊，非常好。来，臭屁。上次我砸了您的店，给您添麻烦了，对不起。是应该对不起。这个是我们南方的白酒，跟你们北方的伏特加不一样，就当是我给你赔礼了。知道您是库尔曼的得力手下，我们惹不起嘛。识相啊，识相就好。你看，肤白貌美大长腿，我条件不错吧？哦，那我能见见你们库尔曼大哥，摆摆山头，交个朋友吗？我大哥不是什么朋友都能见的。再说，你带这么多兄弟，你想干嘛呀？这些都是搬运工，你看外头那些卡车，里头全是白酒，南方白酒，孝敬库尔曼大哥的，总得让人搬运不是？那我先看看货。行，这边请。哎，啊，您看，这可是好酒啊！尝尝。哎呀，这个酒就是和我们北方的不一样啊！大妹子，不错，你懂事还能打，还貌美，库尔曼大哥一定会喜欢你的。哎，我这就跟你联系库尔曼大哥啊，等着。哎，等会儿，你们不会人太多，一下把我们的酒都抢光了吧？这个可都是给库尔曼大哥的。哦，对，你悄悄的告诉大哥，别让人知道大哥有这么多酒进账。哎，对，悄悄的，咱们是来拜库尔曼大哥的。哎，兄弟，再给你一下。来，臭屁，给这位大哥再送一下。好嘞。哎呀，哎呀，客气啊，走了啊。慢走，大哥。哎呀。你上回是不是拿了我一床被子啊？哦，对，被子，下次给您送来。这次啊，都在酒里了。再多拿一瓶。行，臭屁，给大哥再搭一瓶。哎，没问题。客气。小事。干嘛呢？后面库尔曼的女人，快，赶紧！
进。可以去见老大了，好好表现啊！哎，看这城里的女人可真好看。哎，南方才长这样。哎，那位就是我们大哥库尔曼，在这片啊，他说了算。哎，大哥，哎，库尔曼大哥，大哥，就是他，就是这个女人，她要来送人送酒。哟，灵山美人啊，穿得够凉快的呀。你就是库尔曼？怎么，不认识你男人啊？今儿个有多少兄弟在这要分酒呢？你当我傻呢？我怎么能让全村的人都知道我得到一批好酒啊？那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这个女人敢踹我，给我上！哎，库尔曼，要帮忙吗？北域就撤。我是东邦贺江，还记得这位兄弟吗？他是个什么东西？你砍了他的手。老子砍的人多了，他算哪根葱啊？这样说容易死在这儿。这是老子的地盘，谁死还不一定呢。王爷们，我帮忙吗？
您打不过的，指望我们能打过？好，贺江是吧？敢跟我单挑吗？可以啊。武器单挑，输了的得死。阿江，我来。别跟他单挑，我们人多。单挑干什么？我有枪啊！好，单挑嘛，拿武器单挑，可以啊，正好试试我的长剑。阿江，阿江，将军，阿江，上，一起上！别过来！让我一个人解决他。服不服？打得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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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他！漂亮，太漂亮了！阿江，阿江，大李，差点把我肠子砍
库尔曼，我赢了没？高阳哥，你看怎么办他吧。我的一生被毁了，他也要付出一生的代价。没错。一生就要得到惩罚。看他的手！看呐！毕竟我们都是老师。被扣押的货在哪儿？有少吗？大概也就少了几箱。少多少赔多少。王高阳的手赔医药费，至于你的伤我也赔。我不赞成以暴制暴。你们看，一车好酒，算是送给大家的礼物。抱歉打扰了各位的生活。这个世界并不美好，勤勤恳恳生活的善人会被恶人骑在头上。但这个世界可以很美好，至少我在尝试。至少要让善良的人不再被欺凌，我们东邦人也不再被低人一等的看待，大家平等的一起生活。不会有什么好下场的。我觉得他说的很好。如果真的像他说的这样改变秩序，该不该相信他？那我们就能过上好日子了。不相信这故事，他绝对不是坏人。哇，确实美啊！美吗？还行吧，凭实力美，靠本事活。但谁要想打什么主意？那我呢？你谁呀？我是北域这边的大地主，有些事情我说了算。哦，那好，你支持我吗？你得先支持我。我支持你什么？整治民风，逮捕库尔曼，恢复法律秩序。好，我支持你。哎，你支持吗？那我替你决定吧。他同意。暴力不是解决问题的好方法，你说的对。如果能恢复法律秩序，我定当全力支持。好了，那你支持我吗？以后保证货运的车队经过畅通无阻，努力发展通商。我们北方的货交给贺江卖到南方非常好，也给北域带来了希望。好，一言为定。要发货的话，咱们的车队随叫随到。乡亲们，搬货！我们两个在一起，我们爱情甜如蜜，好听吗？好听。来，再喝一个。来。亲一个。哦不。哎，亲一个。老大，进来。老大，明虎来了。啊？他怎么来了？谁让他来的？你吗？不，怎么可能？他是我老公，我让他来干嘛？那你先进去躲会儿。他毕竟是我得力干将，西庭的威名全靠他。
还不是得听您的。让他进来。是。老板，听说了吗？那贺江就是你说的很能打的那个，他居然让北方的势力通货了。听说签了1000车订单，那帮北匪要有钱了。有什么值得高兴的？他砍了北域那个库尔曼，接下来砍谁还不知道呢。我爸养的几千头猪还打算卖到东边去呢。这么说，你还挺喜欢贺江这个人？也还行吧，毕竟做了好事儿。做了好事儿，你当然还行，因为贺江是黄种人，你也是。车老大，您不能这么说呀！我跟您这么长时间，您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老弟，别介意啊，我是不喜欢贺江，但是你要找贺江拉货，我没问题。不过你可要想清楚，道恩可是无论如何都要杀他的，他还有几天能活，尚且不能定。哼，道恩不过是安全署的署长，咱们西庭这边出去的叛徒军阀，现在有枪，有82成药，但出了萨科城啥也不是。那好歹也是入驻萨科城的最大军阀。尿都给憋出来！你这。离火！你干什么？哎，你别拧了，我女人在里面洗澡。对不起，老板，冒犯了。没什么事，先走吧。成泪珠浸润心跳，像月色流露的讯号。那一秒，命运转角，谁在祈祷？如果长风能知晓，明天的安又如何停靠？梦为家园而闪耀，指尖眺望，